文。好好认真读书，还有小心交男朋友。希望我小朋友在这边能够好好学习啊。那个，不过我来觉得来这边不只是念书了，四年的social可能是反而比较重要。你看我们要做什么？哎，对啊，该做你衰骨哎，衰骨的。他男朋友，赶快交，多交几个，甩掉，哎，多练习几个。很舒服，然后环境很好，就是让人家觉得进来就会想在这边散步。宝贝，你加油，好好玩，然后自己注意安全。真乖真好啊，哎，没有，拢足乖啊，啊，伊人大家拢，大家拢好朋友吼。咱个大汉就是讲无出来大过，啊，伊用伊的回去。好可怜啊！对啊，宝贝，一直回去看你啦。谢谢宝贝。不会的。早上都是比较会睡得晚，哎，起不来。赖床啊，会赖床，哎。会每个礼拜都会这样子啦。对，他是有这么跟我说，说每个星期都会回家，我就这点还好。好，要加油，好，要有爸。没有的。就没有哎、欸。就是我们家丑不能外扬。没有，我们宝贝很乖。是我们自己比较厉害。比较偏食，比较挑食，就是水果就只吃一种。要多去接受，不然你会找不到食物吃，知道没有？就很担心啊，我都想跟他搬来了。我想说，预计明年我要搬过来附近租房子。不用，我觉得还蛮舒适耶，舒适啊，哎。但是就是很怕他夜间最好是不要出去，因为这边晚上出去还是会暗迷蒙啊。东海是风景优美的地方。也适合休息的地方，安心念珠的地方。是的，好，大叔。缺点很多了，啊，优点一点点了。比较担心交太多男朋友而已。洁癖很严重，太严重了。然后希望他来住宿舍的，不要那么严重的洁癖。认真读书。祝他在这边四年一切顺利平安这样子。他从小都在金门嘛，啊，这是第一次离开家里啊，啊，这样他也会比较独立一点的，啊，加油！自己讲，自己知道，对，自己知道。就不要再吵。自己要起床，能够起来上课就不错。对，第一堂课不要旷课。嗯，林加油！因为就是一个很综合型的大学，觉得很大气，很高兴可以在这边，孩子可以念到这里的学校，很棒。但还不错，跟我想象的差蛮多的。把家里面的人照顾好来就好了，要让我担心家里每一个人，知道吗？不会，我知道，不用担心，不用担心，我会回家。我会常回去，常回去看你。OK。耶，要讲什么？这是我背。然后有什么好说的？对啊，会啊。蛮会迟到的，超级会迟到。对啊，这个要注意啊。好，没有。我和他的爸爸都是第十一届畜产系的校友。今天很高兴来到这边，发现东海变得更美了，然后更有人情味了。哦。我输了，那再给妈妈一个拥抱。好了，好好照顾自己啊。很好的环境，对我们的北部来讲的话是好像世外桃源。希望他长大、成熟、稳重，学会东海的这个，我觉得怎么讲，是宗教的一个熏陶。带来的文雅，你们一个博雅书院嘛，哦，那个文雅跟专业的成长，我就很高兴了。啊，东海大学是一所有历史的学校，那有很特殊的建筑，
是蛮不错的大学。你不要太担心我。那就是放心了。希望他透过四年大学，那可以学到他人生以后可以养活自己的技能。那最重要就是要能够过得快乐健康，哎，那对，家庭、社会、国家都有帮助。我们本来是蛮担心说，哎，这个住宿的环境不知道怎么样啊。来了之后，觉得哎，外面虽然旧一点，但是有那种小木屋的感觉。我哭了好几天。对啊，想到就会难过啊。我第一次带他来的时候就蛮喜欢，所以他想念这边，我就很赞成。对啊，女儿头一次离开身边，都就是有点不舍啊。希望他在这边独立，可以学到很多东西。因为很小就是在一起，然后他这样子来上来，我其实我也很不放心。没有办法永远在身边。对啊，搞不好这次离家，搞不好就永远不会真正实际待在家里，就是各自独立也不一定。所以说这也是一个很好磨练自己的机会啦。没有什么，他就是太宅而已。对，就是太宅。他很会熬夜，所以是不好的习惯。书好好念哈，不要只是打游戏哦。我是餐馆邱玉成，我是餐馆赖伯章，我们是室友。欢迎加入东海会计，欢迎加入资管系，祝你不会被延毕。国贸系，国贸系，国贸系。Halo semua, nama gue Salvia dan gue kuliah di jurusan International Business di Tonghai University. Selamat sejahtera, minatan sembat. Yang Kyrgyzstan dari Gildin, Tonghai'da IBA bölümün okuyun. Selamat sejahtera, minatan Camila. Yang Kyrgyzstan'dan Gildin. Bulcak'ta Tonghai Üniversitesi'nde bilim alıp çatam.东海音乐系邱星慈，东海我来了。